前走，左到右，左脚出来，5、6、7，跳开，哎，然后肩膀，这时候是尽量往镜子这边好，右、左、右，推，再一次哦，右、左、右，推，然后右脚带你走位，5、6、7，第8开，做一个打点，8，一个1，位辅，1、2、3、4，往左边转，然后左脚弯，5、6、7、8的时候手打开，头往左边撇，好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接着下一个人的时候，来，右脚出去拉你的10号，拉，甩甩甩，所以你左脚会很像慢动作这样子走，对，拉甩甩甩，哎，拉甩甩甩，然后右脚往前转，转完之后呢，遮脸遮脸，左边，对，肩膀跟你的中心换左边，按一下，收完之后，来，内八整个绕起来，这边绕起来，好，接着接 baby 咯 ，baby 右脚踢 ，baby 走一步，扶腰，右手，左手再扶一次腰，然后右脚出来，绕头下 and 上，好，接下来比较难的部分，推，好，走位哦，大山。小山刚好让你定点，小山这边接着加快了，下，出去，云手，云手你卡到最后一拍就刚好啪，这边它合起来就好，拉开，合起来拉开，做，好切，切完之后，来脚，这样，好遮住，